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SY Music Room。今天我将让大家零基础马上学会自弹自唱生日歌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Happy Birthday to You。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开始之前，先来快速温习两组音乐术语。第一是音符的位置，第二是 SY 特色指法。想要了解更多的朋友，可以点击上面的链接，观看第一集的教学视频。今天我们要弹唱的是 C 大调 C major 的生日歌，这是一首三拍的歌。也就是说，这首歌的拍子是一二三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这样子的。那自弹自唱的时候，嘴巴负责唱主旋律，而双手呢，最基本的就是弹和弦 chords。这首歌我们会用到最基础的三个和弦 chord one。Chord 5 和 Chord 4。 先来看看手指的布局。我们今天弹的是 C 大调，所以呢，左右手都是以 C， 也就是 Do 为出发点，把 L5 放在低音的 Do， 把右手 R1 放在中间的 Do，其他的就顺着分布下去，像这样。接着我们来看看这三个和弦，这三个 chords。 chord 1 是这样的， L5 R1 和 R5， 这三个一起弹下去。然后 chord 5 是L1 R2 和 R5 一起弹下去。 Chord 4则是 L2 R1 和 R4 一起弹下去。好，我们来练一练这三个和弦，熟悉一下Chord 1, Chord 5, Chord 4。 再来一次，一、五、四。大家在家里可以多练习几遍，以熟悉这些和弦。那我们现在可以试着把这些和弦用在歌曲上。第一个和弦是 chord 1。 准备好，我们马上就要开始咯。一、二、三、一，开始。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.如果觉得这样弹太单调，也可以试试接下来我给大家介绍的这两款简单的伴奏。第一是轻快版本。轻快版本，左手和右手分开弹，第一拍在左手，第二和第三拍在右手，像这样。一起弹一遍，一二三，一，开始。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.
那第二款是抒情的版本，在这个版本里面，我们把整个和弦分解开来，像这样。我给大家示范三个和弦的弹法 ：Chord 1 Chord 5 Chord 4。好，现在我们试着自弹自唱，一、二、三，一，开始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好，一首生日歌，三款伴奏法，你喜欢哪一款呢？欢迎留言告诉我。我建议你三款都试试看。从最简易的和弦开始，然后再试着轻快版和抒情版。其实学会这三个和弦，就可以自弹自唱很多歌曲。下次再给大家示范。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收看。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，别忘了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。有任何疑问或者有想学的歌曲，都可以留言告诉我。我会以最简化的方式让你零基础就学会弹。我们下次见。